您好，谢谢收看《东方纵横》，我是东方。美国在医疗上的开支巨大，世界第一，美国的医疗水平也被认为是最好的。但是美国疾病防治中心的表现实在太差，到现在为止都不能回答关于新冠病毒的最基本的问题。面对新的传染病，大数据是必不可少的，搜集、分析、研究得出结论，这就是疾病防治中心 CDC 应该做的事情。CDC 有21000名员工，每年经费150亿美元，已经搜集了4000万确诊美国人的数据，搜集了2亿打过疫苗的美国人的数据，包括打的是什么疫苗、剂量、接种日期，在这些数据的基础上计算出疫苗接种后的感染率、住院率、死亡率，这不是难事吧？可是 CDC 就是提供不了这些数据。在没有可靠数据的前提下，政客们随意发挥，根据自己的政治主张来解释疫情，推行疫苗接种政策。如果有详实的数据的话，恐怕美国朝野有关疫情的说法也不会那么混乱。相比之下，以色列做得相当出色。以色列去年12月就开始接种疫苗，跟美国几乎同步，但是以色列在数据整理工作上做得相当好，频繁快速地更新数据，发表数据，密切跟踪疫苗效果。大家还记得吧？前不久白宫号召要打第三支强化剂疫苗，还说如果食品药物管理局审核批准的话，拜登会带头打第三针。可是你不知道的是，白宫这是根据以色列提供的数据才这么呼吁。可是呢，紧接着就遭到世界卫生组织的质疑，批评强化剂方案。美国食品药物管理局的2位高级科学家也因此宣布辞职。以色列提供的数据显示，强化剂对60岁以上的老人很有效，重病住院的可能降低了90%。Fauci医生因此断言，强化剂有效，该打。我这里倒要问问白宫，问问 Fauci 医生，美国的数据规模比以色列大得多，怎么就不提供作为参考？干嘛拿以色列的数据垫背呢？再者说，以色列在8月25号的时候就公布了新的研究结果，检测阳性的人，也就是已经感染新冠病毒的人，自然免疫效果比疫苗的免疫效果强得多。这是全世界迄今为止最详细的数据报告，根据70万人的数据研究得出的结论。结论是，自然免疫的效果是疫苗免疫的27倍。可是面对这么一个科学研究得出的结论，美国的卫生官员们、政客们、白宫视而不见、充耳不闻，继续强力呼吁打疫苗。拜登甚至越权强制私人企业打疫苗，要求那些确诊康复的人必须打疫苗。为什么？媒体也跟着起哄，明明是科学研究得出的结论，仍然坚持固有的成见，认为自然免疫不可靠，自然免疫不能持久。可是有至少15项研究证明自然免疫有效而持久。在这种一边倒的大环境下，企业把那些已经确诊有了自然免疫但是拒绝打疫苗的人炒了鱿鱼，不打疫苗的大学生被开除学籍。上个月，美国疾病防治中心 CDC 其实也发表了一项调查报告，但是结果跟以色列的研究相反。 CDC 的研究报告说，疫苗免疫效果是自然免疫的 2.3 倍， CDC 因此为理由要求已经具有自然免疫的人打疫苗。可是你不知道的是， CDC 只针对过去短短2个月的数据进行分析，明明手里有超过1年的数据，为什么只针对2个月？这2个月当中再次确诊的比例不到1/1，用这么短的时间，这么小的数据得出的结论正确吗？更不可理喻的是， CDC 只针对肯塔基州的病例进行分析，为什么不分析其他49个州的数据呢？这其中是不是有不可告人的目的？美国人对政府的信任已经很低了，对政府职能部门的信任已经很低了。食品药物管理局与疾病防治中心应该是凌驾于政治之上，怎么能为了迎合政客的立场而炮制研究结果？也许卫生专家们担心，美国人要是知道了自然免疫更有效，大家都主动接触病毒携带者，造成传染病的大规模扩散。
一个更好的做法是公开事实，公开研究结果，并呼吁民众，如果还没有获得自然免疫的，鼓励打疫苗，以防万一。以色列的数据分析还得出这样的结论，辉瑞药厂的疫苗成年人要打两针，可是在青少年身上，在12岁到16岁的青少年身上打一针就取得了100%的防疫效果。这样的发现，这样的结论有助于让美国社会快速达到群体免疫的地步，也能最大限度地减少副作用，因为绝大多数的副作用都是在打过第二针之后出现。美国公共卫生部门应该至少像以色列那样对数据进行客观深入的分析并公布结果，但很遗憾他们没有做到。疾病防治中心没有起到疾病防治的作用。谢谢您收看东方纵横，如果您觉得我讲的有道理，请帮助转发推荐，也请留言。如果您还没有订阅，请点击订阅键。再次感谢您收看东方纵横，我是东方，咱们下次时间再见。